是好像秘密基地。十五号，刑事局接获日本情资，前往印尼的苏门答腊省棉兰市，查缉以台湾人为首的大型跨国诈骗集团。诈骗集团的曾姓主嫌先后在日本跟印尼设置机房。2016年11月，在日本开工，假冒大陆公安诈骗大陆民众，遭日本警方破获后，因查无犯罪被害事证，无法逮捕跟拘禁。今年2月，再转战印尼，还在网络上公开征才，打出到海外工作。3月就开张营运。刑事局与印尼跟日本的警方合作，一举逮捕78名成员，其中24人是台籍，都负责干部的工作，其余54人都是大陆人。在苏门答腊的棉兰市，那当台嫌在那边租了一个厂房，大概面积约有2个足球场大，它里面有所谓的他们的诈骗集团的作业区，还有干部的寝室、会议室，还有用餐区，里面规划的非常完整，而且只有一个出入口，有专门的人在做管理。警方依据现场电脑资料及清测研判，从运作到现在，每天拨出去的电话多达50000通，累计不法所得超过1亿元，规模不小。警方将持续清查被害市政，将集团绳之以法。